他觉得台湾的娃娃机是诈骗的行为。哎，一个是不会夹，一个是会夹，可以夹出多少钱来？这个台铁一定要拖出来揍，赚钱是这样赚的。这个我看了真的会生气，为什么会跳过这种机台？不要再用新台币给他赚了。现在是凌晨4:30，大家一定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我出现在士林夜市？没关系，我们先看这则新闻。好上点。一个日本的艺人带着全家大小花钱夹了娃娃机，然后夹往内丢，夹往内丢，他觉得台湾的娃娃机是诈骗的行为。哎，于是乎他就回到了日本，带着整个节目组来到台�湾攻占台湾的娃娃机，花了2000块钱夹了4样。他们就觉得哇塞，怎么会这么的诈骗哦？可能是日本人他已经习惯在日本的夹法了，所以来到台湾又觉得台湾的夹法不习惯。今天我想做个实测，带着一个新手小白，他反正节目组花2000块，你也给你2000块，我也2000块，一个是不会夹，一个是会夹，可以夹出多少钱来？士林夜市它是一级战场，它算是一个租金很高的地方，再加上它里面的商品的成本，再加上它的电费，也许价格非常非常的高。我们去到一级战区或者是夜市啊什么之类等等的，我都不敢夹。我们就来验证一下，究竟是他们太烂，还是说这种一级战场的娃娃机真的就是诈骗？好不好？我们来实测。好，我也2000，我们就直接实测。我一进来就发现这间店的一个小猫腻，新手欢乐台山崩无挡板，兄弟们，虽然它没有挡板，但是你看它的这个洞口缩成怎么样子？你看起来无挡板，但是它这根铁丝上一个夹的人他要出货了，结果卡在这里。他说无挡板，实际上是缩洞口。啊！你妹的，这个我一定要骂。保夹金的1990。玩完真的很欢乐，真的去极乐世界的欢乐。他没有那个正版标，所以他是仿的。然后1990，我以前批最多100多，1990，这个我会觉得他是诈骗牌。但我们给他个机会，我投投看。对，1000块直接干下去了。为什么已经在洞口了没人夹？因为他卡住了呀、这个卡在洞口的很呕哎。那个爪子没有摸到啊。哦，甩有点。它线掉到一个地方的时候，它自然就收爪。你跟我讲无挡板，这个台铁一定要拖出来走，赚钱是这样赚的。这个我看了真的会生气。所以说的是这个铁线的东西丢下去也压不下来，压不下来。它前面那个已经勾住了，勾住了。你怎么可以敢写新手欢乐台？堵然都爆炸，感受到他的怒气。我来试一下娃娃哈，现在这个爪叫 JS 爪，它爪力非常的强，也非常的耐热。以往娃娃机是你夹很多次，它就越来越热，然后它爪力越来越小。基本上这个 JS 爪面这个问题，但重点是它的商品这么高，结果它的天地高是这样子比对。所以意思是拉起来的时候会被所有天地高是挡板在这里，然后它爪距在这里，爪的距离跟挡板的距离是这样。它的东西，然后它的商品这样，我爪距这么小，然后它商品这么大，试试看你就知道。为什么会内丢？三爪全包基本上已经内丢哦。这个我要告诉日本的朋友们，在台湾玩娃娃机是这样，你三爪只要碰，只要抓的东西它没有脱落的情况下，它一定是往里面丢。日本人习惯玩两爪的，我告诉你，在台湾玩娃娃机也是玩两爪，我不要三爪都包到它，我摸两爪，前面两爪拉它，它这个时候已经起来以后，我要拉它就很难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天地高的限制。我碰到它就往里面丢了，所以这也是一个很极致的防御。这以前我们做台组都通通都清楚。我投了多少钱？70，刚刚总共累积70块钱的哈。这个没有投到70啊，这个大概30而已。通常娃娃机都有一个累保机制，累计保夹机制。那所谓以前我们在讲减保，就是可能你今天夹了600块钱，保证取物是1000块钱，可是前面的人已经投了600块钱，那我只要花400。我相信这台没有动手脚了，绝对没有动手脚。因为这个你投之前它就还有钱。我们注意哦，它闪几下，请投币，会告诉你70，1、2、3，又回来70。来，我们看这一台，看好，我刚刚又投了10块钱哦。哦，好 ，OK， 他雷宝还在。好，这个没有恶心到消失，但是我们过半小时后再来看。这个机台的机型是没有挡板，也没有天地高问题了吧？这样，他这边已经做了一个防御了，斜板，他甩爪一定超难甩，爪子会转来转去。有没有看到盒子其实都很大，这是他的防御。
它天地高虽然是这样子，来，如果它立起来的话，超过这个天地高了，我没有抓到那个很恶心的地方，会脱爪的情况下，一定都内丢。它一定要薄到那种很不可思议。哦，捏脚不会抽，这是它的防御。现在的台主会不让人家对爪，因为我爪位我这样子下去，我希望它是两个，这两爪是直线的。你们看到它在前面那一爪跟这一爪是呈现直线的，我想要这两个直线的下去扣到这两边的直线，但是呢，你看这两个直线会转，哦，它会转，会自己转回来。到了下面突然转一边，它防御机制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束带，它一下去。束带只要卡到以后，它就转弯了，所以就变得我很难对爪。来，新手方式来教教看。拿掉你原本脑袋里的逻辑就对了啦。哎，他怎么自己夹了？时间到。这个是大家已经习惯的，所以无所谓的防御机制，防甩片。这个你会发现爪子是往里面凹很多的。说实在的，这个我认同，因为会内丢就会外丢。防甩片有凹，比较能甩爪。可是第二个防御机制在这里，这个黑色的那个，这个就很难抓点位了。这个是不是？这种都已经是三四年前的恶心的骗人的东西了，你知道吗？这看起来要掉了耶！来，你看啊，它一定进去，它就一直会在这边。我不动哦。我还没碰到商品，它就是有现场了。看好，我只能抓它的头。它是线只有到它头。他知道摸到头一定会往内丢，他永远都会在这个位置上。有了有了，耶！这个是我，但如果你是新手的情况下呢？他刚刚说隔壁那台很快掉，所以你去试吧。他的防御在哪里？有没有看到恐龙尾巴？这已经是在缩洞口了，他洞口就变得只有这么小。一般新手，直上直下。原地放下，放下屠刀，然后就卡在那里，有没有？永远的卡在那里。如果我会甩爪的情况下，一样进去，因为它已经没有多余的空间让你拉出来了。那如果后面一点点嘞，拉屁股那边，好，用它的观念。它还是卡在那个尾巴，好贱。这是啊，我不信。我跟你讲，会试到你去世为止哦。全包丢，你怎么样丢它不可能弹出来啊，因为它尾巴是斜上来的。真的卡死了，好，抓后面那只，过不去，它卡住，它只能在那边哦，那边又卡住那个位置，它只能让你在这边晃，哇，那这样永远踩不到啊，它二收的时间很慢，好，又回到原位了，好处是它爪子不会转得很恶心，我捏它头这两边，让它一点一点的起来，一般正常人都是全包。他一直卡在那里，卡在那里。如果我是日本人，我一定骂。这种台型，拜托，以后看到这种翘起来的，不要夹。我试试看另外一个方法，这个甩一定没有机会。推，转爪，我要一爪碰到它，然后把它捏下来啊。有了。转爪，有时候我们要自己要去调爪子啊。出了。有了，耶！还是高手会比较轻松。再回来看这台有没有消保。没有消，好 ，OK， 这个也说洞口啊，洞口原本这么大，然后你看得出来对比吗？它洞口原本是这边到这边，结果它用鹅，每一只鹅，用鹅的头，鹅头。可是我会去夹那一只，感觉它好像一拉就出来，塞死了啦。它夹很紧啊，一定对。这一台，但是它的天地高又有问题啦，它的商品这么大，它天地高这么大，所以它只会一抓到这个东西，然后弹回去。哦，试一下咯。你看它肚子都顶住了，它卡住，它不可能错啦，因为它这么长。从挡板最高点到它的爪子距离大概是这样，可是你的商品是也这样子，你怎么出？那这个不就是白痴了吗？这东西那么大，那个洞口那么小，这个洞根本就下不来。你先看它会不会浮啊？叫到人家心里发寒这场我应该来过了。对，以前的娃娃机片你们要翻回去看。为什么会跳过这种机台？不要再用新台币给他赚了，拜托不要这样玩。1000块已经玩掉了，目前出两只，再1000只。他可能在拼出货吧。20块耶。对，这个就 OK， 这种可以甩，可是他前甩不好甩。哦，弹下来。撞到那只，全包，他两边怎么会不符呢？奇怪，两边不符。恶心，这一台是可以甩的，但是这个是以
会甩爪的人来玩，两爪碰到货，不要三爪。三爪的话就一定要捏得很薄，这样像这样很薄很薄。哦，哇！对，三爪一定要捏得很上圆才会出。用你的逻辑把它夹到为止好了。不要，又夹不到，浪费钱。哎，你干嘛乱下爪啦？我就觉得它会掉啊！我要三只一次。你把举止拓开哟。哪一只有比较近？你不能对准一点再下爪吗？其实我觉得很准啊。他今天戴眼镜耶。这样吗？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！我是你本人，请注意。你本人，这不要讲了，没有东西了。那个新闻影片后面的台主有些观念是对的，周边没有东西就不要讲。现在在看频道的你们哦，或者是台主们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现在的零食厂租金也很高，可是为什么可以一间一间的开下去？为什么货可以一箱一箱的拿？敢出货嘛？那你可能会说啊，因为有请人随时可以去摆货，所以敢出货。那你今天假设你在外面租了十台，你请一个人每天再去帮你摆货，不也可以吗？可能人家会觉得我在讲干，可是我觉得台湾的生态真的要改一下。很温暖。你太粗鲁了。有没有？有。放弃。好。哦，重点是他脖子是不是？哎呦，聪明哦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哇。那企鹅就没机会了。哇，这什么意思？走路有风哎。哇，好帅啊。以高手的角度来说，这间是最好夹的。是现在八只了。再来，不是还很多间？然后我们2000块把它夹完，看我们夹几只吧。好好听哦、喔，这有良心哎。对新手来说也是不好啦。哇哇，要甩吗？不甩哦、喔。你会甩吗？这才是重点啊。哎，有没有喜欢那个精华？我该用你的方式拉出来的。你拉肚子，我拉出来。他10块钱就赶紧搞来了。以老手来说，这台好玩。哦啊，没有福，好，没钱了。一只平均一只才200块耶，但那是我。对啊，是你。而且过程中有一些钱你们是夹给你们夹掉的哦、喔，我是大概在抓1700，你最少夹300吧。嗯，所以其实有技术的人还是可以来夹的。但有技术的不能投资在同一间，像我们在第一间根本就没夹到。应该是说真的只会直上直下，千万不要碰娃娃机。但是零食场是可以碰的，再怎么好夹的零食场，包含我亲子乐园。再怎么好夹都会有人骂，那你这种厂你骂成这样子，我认真讲，恶心的真的很多台。嗯，你觉得有夹到哦？某种程度我们都是花钱换快乐，你有夹到开心就好，没夹到也是你觉得你想要玩这个东西，没有技术不要来这边夹，不要碰，除非有人店面他可以摆，他觉得你的钱差不多了。因为现在我真的是很蛮提倡有人店面的娃娃机，曾几何时变得只有技术人才能夹。如果你一开始看到他的保夹金额是你觉得可以接受的，你再夹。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租金成本啊，你不要想说10块没出，20块没出，30块没出就在那边骂。我觉得这要台湾人要改掉这个习惯。嗯啊，你说日本人来这边夹被骂，这些台主被骂，我觉得也合理，他不了解台湾的文化。但是呢，有些台我还是要骂一次，你们现在的模式还是在租给很多的台主来做，我知道，但是拜托你筛选一下，把一些老鼠屎给丢走。这种缩洞口缩得超恶心的那种哈，包包回家不要做了。你洞口都凹成这样子了，你要跟我扯什么？还新手欢乐台还三崩，缩得很恶心，基本上不会出货的，你就直接去爆料它不行就不要加。希望娃娃机市场能够越来越好，加油台湾的娃娃机台主们还有厂主们，想嗨。